孙悟空早期黑历史，请出示您的身份证。身份证。孙悟空啊，这是，我是孙悟空，他是猪八戒。大唐啊，大唐办法。笑，连大圣都敢抓。風雲我任意闖，萬眾仰望，叱咤風雲我絕不需往後看，翻天覆地我定我寫，自我快樂，這空我閃爍眼光的野狼。天生我喜歡傲慢做故事，無聊而後生。